等一下我们是会把它拆得比较细，加上讲解，所以时间上大概会到2至3个小时。那我们分四组好不好？那就在脚最后面。来，今天开始。郭哥开心吗？开心，要开看看，还没开都不知道。开完希望会更开心。等一下我们是会把它拆得比较细，加上讲解，所以时间上大概会到2至3个小时。那我们分四组好不好？那就在脚最后面。踩下去的时候尽量整个脚掌贴在地面上，帮你把稳定做好。所以这个动作来讲的话，就是你的后脚整个脚掌在地面上都要帮你踩稳。移动的时候重心放低，蛋面的稳定做好之后做移动，好不好？第一次不要太快，步伐太大了。你们要换边的时候，一定会产生一个现象。OK， 所以用步伐小来代替你移动，就像我们在做脚椎到转弯的时候，跑垒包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大步去转，用小碎步代替。小碎步就是并拢多一点，并拢多一点。并拢多一点，所以不要太大，移动的时候就会滑掉，好不好？试一下。好，同时间往下，同时间往上。OK， 单手做12下，可以吗？所以我们是单边的平衡，加了一个移动中的稳定。可以吗？试看看。对方在拉的时候，不要加带头，就一样接下来一样到带头。三、一、二。今天是核心跟下半身，建立在一样两个主轴，单边的稳定，移动中的平衡。我们在投球过程中，我们没有办法想这么多，包含打击嘛。这边打击会说，我只要先出去大概15度的下路，我手要留在后球场。所以你在真正比赛中，或是做瞬间动作的时候，你没办法去思考这些东西。所以相对就是你在练习的时候，把这些肌肉记忆起来。谢谢。三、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谢谢。脚踏车，红木，3%都会亮，有没有听到？老弟，郭哥开心吗？开心，要开看看。
还没开都不知道。开完希望会更开心。你看那个，刚刚是地震，有没有红色那一集？好，姓彭。结果出来，花最多还是小朋友。好爸爸认证啊！好爸爸认证，没办法，太少时间陪他们了。